人生路上，匆匆的来，匆匆的去，多少无情飘在风中，多少友情落在雨里。那些离开的，或许并不是你想要的，而那些留下来的陪伴，除了坚强的信念，还有一颗无悔的心。时光煮雨，岁月的灿烂已经追不上彼岸的年华，有一种别离，一直守着灵魂的落叶，在每一场眷恋里刻下深深的铭记。每一个初见都是人生的一场经验，每一场重逢都是触动心弦的美丽，每一场黯然的别离都将踩着回眸的韵脚，在无情的落叶中写下一间无声的期许。走过流年，踏进浅秋的门楣，带着月亮里摘下的幸福，留下一个紫色的梦，晨起推开心窗，悠然的雨里，心语如歌，总有一个反反复复的旋律，诉说着同一个故事。心花缠绵，总有一帘幽梦，梳理一间温柔的小字，望着一路的背影，妥帖着温凉的烟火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